我走过许多世界，有些平凡，有些危险。在某个世界，曾有一些人铸造高塔，通往万劫不复。所有被光照耀之地，都由我掌控。如果你过来是想求一个安身之所，不要找我。远来是客，我不希望你因为旅途本身难过。雨水不要侵袭你，强风不该压迫你。我曾见证破灭，见证背叛，见证世界的终结。现在是时候让神偿还一切了。来吧，我的伴侣，跟我一起登上塔的顶端。我的力量有穷尽之时，但这是我必须去做，也唯一能做的事。万物诞生消亡都有其理由，而我的理由是你。如果要做选择的话，我不介意再见证一次文明的终末。你是原初的血脉，对于在这里所有的灵而言，你当然是特殊的。